00后新手爸妈带3个月宝宝办理住院手续的一天。早上好，小宝宝。早上好，嘿嘿嘿。早上好呀，小云朵儿。你喂了半天还不赶紧洗脸刷牙，快一点儿！咱得再一宿下，现在又挤我头。赶紧洗漱一下，带小女儿去医院抽抽血。她这个右眼有一点红，不知道为啥。现在真是有了小孩才理解那句话：养儿方知父母恩。真是有了小孩以后就操不完心，根本操不完。好啦好啦，擦酱牙吃奶奶了。哇，吃奶奶，吃奶奶了。空腹吃个益生菌，噗噗能顺畅一点。又说这帮别没忙。好。好好，乖。时间写在耳朵，血管在阴虚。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情谊，这感觉太奇异。我抱歉。然后20分钟就出来了。出来然后。等么？搁这等么？搁这等一下。20分钟出来，拿结果就上里边。啊，因为你小孩你能吐出来他那些痰，它是随便脏东西它。哎，你睡得睡香。这饿了行了，可怜呀。别该哭了，我想回家。那你晚上还要困的给啥了？你不用抽药。好了，别看我了，别看了，别看了。后边腿给它按一点。好。不要让手来。乖，就这样子起，就这样子起了。好了。摸啊摸啊。鸡蛋拉面都是鸡蛋拉面，牛肉都没有。我给你一边，哼，我都2边。上回吃个招牌的那个啥。啊。都是牛肉多一点。这饼还挺不错的。走吧。南希耶！哇，他狗样那边，哇！宝宝，我是妈妈。
得赶紧好，赶紧好了咱回家。赶紧好了回家哈。这是。你看养多好，俺头养的可好。别走喽，拜拜。你可早点来上班哈，叫你妈歇歇哈。好，拜拜。我走啦。